我们这道题里刚才讲到了，我们如何通过它给出的 S 矩阵，它里面的每一个元素的一个大小，去判断它是否是单双向的，去判断它的稳定性如何，并且去找出它的最大增益，也就是它的转换增益。那么我们找到了它的最大增益之后，我们就需要找到它最大增益所对应的两个反射系数，一个是电源的反射系数，一个是负载的反射系数。那么在这里我们找到了这样的两个数值，但这样问题并没有完全解决，我们需要知道我们到底要怎么设计电路才可以实现我们这样所要求的反射系数。所以我们分别需要为我们的电源的部分设计电路，同时我们还需要为我们的负载的这个部分设计另外一个电路。所以如何去实现的，这就是我们接下来需要介绍的。这里我们需要的就是我们需要设计我们的匹配网络。就像我刚才所说的，我们之所以可以获得最大的增益，是因为我们实现了这个网络或者电路的匹配。那么如何去实现匹配网络的呢？首先我们从上面的地方得到了，我们之前求得了我们指向负载的反射系数是这样的一个系数，它告诉了我们两个信息，一个是它的模的大小 0.718， 另外一个是它所对应的角度 1.103.9 度。那么已知这样的条件，我们怎么去设计电路呢？这里需要知道的是，我们使用的方法是用的 single stop matching， 也就是我们用单一的 stop 去实现我们的匹配。那么我们之前介绍过 stop 分为很多种，它可以是并联在电路当中，也可以是串联在电路当中。与此同时，它还可以在它的末端可以是开路的，也可以是短路的。那么在这里我们所使用的就是并联在电路当中 shunt， 与此同时它的另外一个末端是开路的，所以我们用这样的一个 stop 去实现我们的匹配网络。那么既然它是一个 stop， 我们就需要去决定这样的一个 stop 它应该处于电路中的位置在哪，或者说它应该距离我们的负载的距离是多少。除此之外，我们还需要知道这个 stop 它自身的长度是多少，所以在这里我们就需要求出它的距离 d 以及它的长度 l。 在这里希望大家知道的是，在这里我们已知的是一个反射系数，那么我们就可以知道，既然我们已知它的反射系数在负载处的反射系数，所以它从侧面上就告诉了我们我在负载处的阻抗是多少，它们是在史密斯原图当中是同一个点来表示的。那么因为我们这里用到的是并联在电路当中的一个 stop， 所以我们需要把我们的阻抗转换成电抗，就是 admittance， 然后去匹配我们的负载。与此同时，我们还需要找到可以匹配我们负载的这样一个元件，它所处的位置是在什么样的一个位置。所以我们用史密斯原图来帮助我们解题。首先，因为我们已知我们在负载处的反射系数，这个我们就可以找出我们这个反射系数所对应的点。首先第一步，我们知道它的模，它的模其实就表示的是这样一个反射系数元，它所对应的半径比上它所对应这个整个史密斯原图的半径这样的一个比值。所以在下面我们可以找到这样的一个轴，叫做 reflection coefficient， 也就是折射反射系数轴。这里我们可以读到，因为我们的模的值是 0.719， 所以在里面找到这样的一个值的一个点，然后向我们的史密斯原图做一条垂线，史密斯原图的横轴做一条垂线。
所以相较于这里的这一点，也就是我们红色用红笔打叉的这一点，这一点和圆心的连线决定了我们这个折射反射系数圆的半径。就说我们以圆心史密斯元素圆心为圆心，然后以这个为半径画一个圆，所以这就是一个折射反射系数圆。那么我们具体的在负载处的反射系数是多少呢？我们就需要借助于我们题上所说的反射系数它所对应的角度。题上说到我们反射系数对应角度是103.9度，在这里可以看到我们找到通过反射系数角度这样一个轴找到103.9度，也就大概是在这个位置。好，这个位置与圆心相连，会发现它和我们的反射系数圆有一个交点，这个交点所对应的信息就是我们的负载反射系数，与此同时它还是我们负载的阻抗。就像我刚才所说的，因为我们现在用到的是一个并联在电路当中的一个 stop， 所以我们需要把这个阻抗转换成电抗，也就是说我们需要将这个点和圆心相连，并且将它延长，所以这条延长的直线会交这个反射系数圆与另外一个交点，这个交点称之为 YL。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得到了 YL， 我们需要知道的另外一个信息就是，那么它所对应的角度是多少？就是说它所对应的角度是多少？那么就是它有什么用呢？为什么要读这个角度？它可以用来在我们之后去判断我们的 stop 在我们的电路当中与我们负载的距离。我们接下来一步一步进行计算。那么在完成了这样的一个反射系数圆绘制之后，我们还进行的下一步是我们需要绘制我们的 S 圆。这里的 S 圆，我们知道它的 G 的值等于1，所以就说明我们这样的一个 S 圆，它的直径应该是从这里的最大值正无穷到这里等于1，这是我们这个圆的一个直径。我们在这里就需要去以这两个点为圆上的两个点去画一个圆，也就是这里用绿色线画出了这个圆。这时候我们就会发现这个圆会和我们刚才所画的反射系数圆有两个交点，一个交点为1加 2J， 另外一个交点为1减 2J， 因为一个是在横轴的上方是正数，一个是在横轴的下方是负数，所以交汇于这两个点。这两个点任何一个点都可以用来我们进行下一步的分析。通常情况下，我们选择在这里面举例选择的就是上面这个点，也就是我们选用的是 y1 等于1加 2j 这样的一个点。那我们需要实现的是什么目的呢？我们实现目的就是说，在此时我们的电抗是1加 2j， 然而我们希望我们的这个点可以移动到我们这个 YL 的部分，这样只有移动到这样的一个部分，我们才可以实现它的匹配。所以既然是这样，我既然想要把它从这个点移动到这个点，我需要的变换就是我需要去将它用来就是我需要去将我的这个两个部分有一个距离上的一个变化，就是这样的一个点，所以这个地方是我们 load 也就是负载部分的电抗，然后我们希望我们的这个负载部分的电抗经过传输线变换成就是在我们 stop 插入的位置，使那个插入的位置所看到的电抗变成1加 2J，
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牵扯到我们需要移动多少距离。所以可以这样可以看到，我们相当于从我们插入 stop 的这个位置向我们的负载去进行移动，那它的距离到底是多长呢？所以我们就需要用到我们就是去计算这两个它所对应的一个距离，那么我们就需要读出轴上的两个点，比如说在这里它所对应的 WTG 轴上所对应的这个距离是 0.188 lambda， 也就是说在插入stop 的这个位置，距离我们的 generator 也就是电源之间的距离是 0.188， 然而我们的 load 也就是负载距离我们电源的距离在这里读出来就是 WTG 是等于 0.355 lambda。那么这两个数值就是 0.355 lambda 和 0.188 lambda 的之间的差值，就决定了我 stop 和我负载之间的距离。所以在这里经过计算，我们可以得出这个 stop 和我们负载之间的距离应该是 0.167 lambda。在这里我们首先确定了它的距离。那么下一步我们应该怎么办呢？下一步就是说，我们在这里，我们将我们插入 stop 的这个位置，我们所得到的电抗是1加上 2J。那么如果我们想要实现完全的匹配，也就是共轭匹配，我们需要将这个 2J 这个部分给去除掉。我们希望它的电抗变为1，而不是1加 2J。所以它什么意思？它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可以去通过去改变我们 stop 的长度，或者说我们去定义 stop 的长度，来将这个部分去除掉。那么它是如何被去除的呢？它用到的方法就是我去找到我 stop 所需要的长度。那么在这里可以看到，我们需要去除的是负 2J， 所以也就是说我们 stop 它所对应的电抗应该是负 2J。负 2J 这个点在哪？所以负 2J 这个点就是在我这个用黑笔画出的这个叉当中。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因为我们这个部分电抗这个部分没有实数部分，只有虚数部分，那就意味着我们实数部分为0，所以就是意味着我们要使用的圆是这个最外围的这个圆，并且它的虚数部分是负 2J， 所以它所对应的就要看到是这里，这里有个2，它对应的就是负 2J， 因为这些轴所对应的都是复数的，都是虚数的部分，所以负 2J 在这儿，所以我们可以找到这样的一个点。那么这样的一个点，它所对应的我们的就是我们的长度是多少呢？这是我们需要知道的内容。所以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它所对应的长度，我们通过读这个表可以读出它大概是 0.324 lambda， 也就是它所对应的 WTG 是 0.324 lambda。那么就相当于我们如何去实现这个负 2J 这样一个过程呢？也就是说我们需要把它加入到系统当中。那么在这里我们的 0.324 lambda 就是我们需要用到的 stop 的长度，因为我们的 stop 长度我们看到它是从这样的一个最左端的这个点经过顺时针的移动到这儿所得到的，所以它所对应的长度是 0.324 lambda。
那么我们如果添加了这个部分，我们就可以使得整体的电抗变为1，因为我们通过加入了这样一个 stop， 相当于加入了一个负 2J， 这样的一个负 2J 可以与这里的 2J 进行抵消，使我们的电抗变成1。也就是说，可以将我们这个部分移动到这里来。所以圆心的部分显示的就是我们的完全匹配。那么再来看一下，这样我们就解决了我们在 load 的部分是如何去设计电路的。所以在这里，老师给答案当中也写到了，因为我们需要消除电抗，或者消除电抗的虚数部分，来实现我们的匹配，所以我们需要我们的 stop 它所对应的电抗是负 2J， 那么它们就决定了我的这个长度应该是 0.324 lambda， 这是我们从图中读出的，它就是用来抵消或者用来消除电抗负虚数部分的时候，它所对应的 WTG 的值，所以都是这样参数。那同理呢，我们可以去找到我们对于电源来说的我们的匹配电路。所以在这里就像上道题所说的，我们同样已知我们电源的反射系数，所以我们可以找到反射系数源。找到反射系数源之后，我们同样可以使用我们并联在电路当中的开路电路来进行描述，用它来进行替换。这个的步骤完全是跟刚才一模一样。我们先找到我们的反射系数源，然后再根据反射系数源的这个角度去找到我们反射系数的那个点。找到点之后，再去找出它所对应的电抗，因为这里是一个并联的电路中的一个 stop。找到电抗之后，我们可以用到我们的 S 源 S circle， 然后与我们刚才所找出的反射系数源，然后做一个它们之间会有2个相交的交点。这个焦点我们通常都选择上面那个焦点，就是靠上的那一个，所以我们这里的 Y1 就应该是1加上 2.4J。然后这样的一个点，我们去读它的 WTG 上的一个读数，它就是 0.193 lambda。其实这个点它所对应的电抗其实就是这个点，也就是我们插入我们 stop 的那个点，所以它们指的是同样的一个点。所以我们可以通过读出这个点的 WTG， 也就是说它与我们的电源之间距离，再通过知道我们的这个 source， 也就是电源与电源之间的距离，然后是可以求出这2个点之间的一个距离。所以在这里也就是用我们 WTG 对于电源的这个距离减去我们所插入 stop 的这个点距离电源的距离，那我们就得到了整个 stop 它所处在的位置就是 0.062 lambda。然后在那之后我们需要消除电抗，也就是说我们需要实现它们的共轭匹配，所以在这里我们就需要去除 2.4J 的部分，相当于我们引入负 2.4J， 而负 2.4J 在与史密斯原图当中我们是可以找到相对应的点的，所以这个点它所对应的长度也就是 WTG， 它的读数是 0.312， 所以这样的一个读数对于 WTG 的一个距离
就是我们这个 stop 它所占有的长度，所以我们可以得到它的位置是在 0.062 兰姆达，它的长度为 0.312 兰姆达，与刚才的对于负载来说的一个计算公式是计算步骤是一模一样的。那么表示成电路是如何表示的？所以我们刚才求出了两组数据，就对于负载来说，它的位置是 0.167 兰姆达，它的长度是 0.324 兰姆达。然后对于电源来说，它的距离是 0.062 兰姆达，它的长度是 0.312 兰姆达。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对于 load 的部分，那么它自然是放在了 load 的左边，所以看到是这样的一个绿色的这个区域。它的长度我们用黄色的笔标出是 0.167 兰姆达，然后它的就是说它距离我们 load 的距离是 0.167 兰姆达，那它这个长度整体的长度是 0.324 兰姆达。然而对于电源来说，就连接在电源端的这个部分来说，我们可以看到是左边的这个用绿色记号笔标出的部分，它距离的长度是 0.062 兰姆达，然而它所对应的这样的就是它的距离是 0.062 兰姆达，它的所对应的长度是 0.312 兰姆达，所以可以构造出这样的一个结构。所以相当于是在三极管两端加了一个用来匹配电源的 stop， 然后又在这个三极管的右边加了一个用来匹配负载的 stop。在这里就给出了一个例子，让我们去设计它的maximum gain， 也就是最大增益，然后并且使用单一的 stop margin section， 也就是用我们的 stop 去实现就是我们电源与负载的这两个部分的匹配。所以在这里我们需要用到，就是因为我们说了这里的工作频率是 4G 赫兹，所以在这里我们选用的就是这个部分，这一列是我们所要使用的 S 矩阵。那么我详细的写出了我们的解题步骤。第一步，我们需要去就是确定我们用到哪个公式。所以在这里，因为我们得到我们的 maximum gain， 也就是最大增益的话，就需要实现我们的混合匹配，所以我们就需要用到这样的一个公式。那么下一步，我们就需要判断，那我们的三极管或者说这个的放大器，它到底是单向的还是双向的？它们的单双向的判定就取决于我 S12 的值。这里 S12 的绝对值为 0.03， 所以它不为0，我们就说它是双向的。如果 S12 为0，我们就说它是单向的。我们可以直接用我们 S 矩阵中的参数去计算出我们的最大增益。但在这里，因为它是双向的，所以我们不可以用这样的一个公式。那么第三步，既然它是双向的，我们就看我们可不可以简化一下我们的计算过程，就我们可不可以用单向的放大器去近似等于我们双向的放大器，也就是说这里单向放大器的最大增益是否等效于双向放大器的最大增益。那我们就需要使用这样一个参数 U， 将我们 S 矩阵的这些元素代入进去，计算出 U 的值。U 的值就决定了我这两个增益之间的差别是大于还是小。这也是它一个大小的一个问题。大小一个问题之后，因为在这里我们通常情况下我们是以 dB 的形式来表现，因为我们要用 0.5 dB 作为一个判断的基准，所以我们可以将这样的一个公式转换成以 dB 的形式进行计算。在这里大家需要注意就是-20倍的 log 1加 U
然后我们不等式的最右边是负20倍的 log 1减 u。那么我们就需要找到这个值和这个值它的绝对值中的最大值是多少，也就是说这两个参数之间的差值 dB 差值它们的最大值是多少，也就是说它们最大可以它们最大的不同可以达到多少，如果以 dB 的形式来表示的话，所以我们找出这样的一个最大值，如果这样它们之间的差值的最大值小于0.5 dB， 我们就说我们可以接受假设，因为它们足够相近，所以我们就可以说我们的最大增益约等于我们单向放大器的最大增益。但如果它们之间的最大值是大于等于 0.5 dB， 我们就不能接受这样的假设，我们就不能说它的最大增益约等于它单向放大器的最大增益。那么我们就可以根据我们之前这个判断的一个结果，看它是否可以接受假设。如果可以接受假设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代入我们的单向最大增益的公式进行计算出它的最大增益。如果它们之间并不相似，并不能近似等于，我们就需要用到这样的一个公式，分别求出它们电源的反射系数和负载的反射系数，然后再将这两个对应的反射系数代入到公式当中，求出它的最大增益。那么在这一步结束之后，我们求出了我们电源的反射系数，求出了阻抗的反射系数，也就是负载的反射系数，我们就可以用到之前所介绍的方法，使用史密斯原图去求出它们所对应的两个 stop， 一个 stop 是用在了电源端，一个 stop 是用在了负载端，一个是用于匹配电源，一个是用于匹配匹配负载，所以它们各自有要确定它们的距离以及每一个 stop 它的长度。这个步骤是通过我们史密斯原图得到的，也就是我们刚才讲解过的方法，所以大家就可以根据这样的一个步骤，把这道题作为练习题进行一次计算，然后这个到时候我在期末班的时候会把答案公布给大家，大家对比一下正确答案。那么在这里刚才所介绍的就是我们去设计最大增益，我们希望我们的放大器的增益尽量的最大，但是它有一些弊端，也就是说我们增益越大，我们的带宽就会越小，也就是说我们增益会限制我们的带宽。那在很多种情况下，我们只需要达到特定的增益，也就是说我们希望达到的增益可能是100倍，虽然我们可以达到的最大增益是200倍，但是我们只需要它放大100倍即可。所以我们如何去降低我们的增益，使它是低于最大增益的？我们实现这个的方法就是，我们既然可以得到最大增益，是因为我们的输入部分和我们的输入部分和我们的负载部分是完全共轭匹配的。那如果它们之间并不是完全的共轭匹配，那么我们的增益就相对应的来说就会被降低，所以相当于我们刻意的让它不匹配的没有那么好，所以来降低它们的增益。这个情况呢，我们同样可以使用史密斯原图，但是不同的是，我们需要使用的是 constant gain circles， 也就是固定的增益源。它是什么意思呢？我们固定的增益源就是表示的是我们到底是哪些电源的反射系数和哪些负载的反射系数可以给我们想要的电源增益和负载增益，它是这些点的一个集合，或者说这些源的一个集合。那么在实现这样一个特定的增益，我们需要
去计算哪些参数？我们还需要计算的是我们的 GS 和 GL， 也就是说是被标准化之后的增益。什么意思？在这里我们 GS 它因为它是标准化的，所以我们用我们电源的最大增益对它进行标准化，也就是用 GS 比上 GS max， 然后小 GL 同样是用我们在负载处的最大增益作为一个基准，用 GL 比上 GL max， 所以就相当于将两个增益进行了标准化。那么在这里我们假设了我们这样的一个放大器是一个单向的，也就是 S12 等于0，那么它所对应的结果就是我们的输入部分的反射系数等于 S11， 我们输出部分的反射系数等于 S22。那么因此我们就可以将我们输入的反射系数和输出反射系数代入到我们这样的一个标准的增益表达式当中，所以这个部分被替换了。然后在这里替换了之后，我们可以发现我们的 GS 变成这样的一个表达式，我们 GL 还是这样的一个表达式，跟原来一样。这个时候我们之前就是说介绍最大增益的时候说到，我们之所以可以得到最大增益，是因为我们的输入反射系数和我们的输出反射系数与我们的电源和负载完全匹配了，完全共轭匹配了，所以满足这样的两个条件，与此同时这样的一个条件，所以我们可以将这样的一个等式进一步带入到这个里面。那么我们就可以说，我们的整个的 GS max 和 GL max 就可以相对应的求出来。我们求出来的这些的增益最大值，我们就可以用这些的增益最大值来标准化我们想要的固定增益。所以我们写出了这样的一个表达式。两个表达式。在这个时候，因为我们给出了一个我们想要的固定增益，所以这样的一个固定增益会告诉我们一个稳定的或者叫固定的增益源，它隐藏的信息就是固定的增益源。所以经过这样一个变换，我们得到了我们这个固定增益源它所对应的圆心以及它的半径，这是对于输入来说的，也就是对于电源来说的。那么对于输出，也就是负载的部分，它所对应的固定增益源，它的半径，它的中心点在这儿，圆心在这儿，然后它的半径在这里。所以在这里面我们得到了两个固定增益源。所以看到这两个公式跟之前所说的稳定性源是一样的。对于电源的部分来说，我们用到的是 S11， 然而对于负载部分来说，我们用到的是 S22， 对，用到 S11， 这是对电源来说的， S22 是对于负载来说的。所以在这里我们使用史密斯原图的话，我们就得到了这样的一幅图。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两个固定增益点都处于我们的反射系数源内，所以这是一个固定增益源，这是一个固定增益源，分别是左边这个是对于电源来而言的，右边这个是对于负载而言的。那么它这个图里面包含了哪些信息呢？
首先说，如果我的 GS 也就是我们的标准化之后的增益等于1，也就是最大值，我们的实际增益就等于我们的最大增益，那么我们的 R 的值就应该等于0，我们的 input 源或者说我们的输入固定增益源就会被退化成一个点 S11 共轭的这样一个点。那么当 G 小 GL 等于1，也就是说我们的 output 或者说负载部分它的增益是等于最大增益，那么的 RL 就等于0，半径为0，圆的半径为0，那么我们的这个圆就会退化成一个点，而这个点指向是 S22 的共轭。在这里我们就之前也提到了，我们之前所说到的匹配，就像我之前所说的，匹配意味着我想要我的这个点回到我的圆心。为什么要回到它的就是史密斯圆的圆心呢？因为我们大家回想一下，史密斯圆图的圆心，它所对应的反射系数是多少？其实我们史密斯圆图的圆心，它所对应的反射系数就是为0。那么它反射系数为0，就意味着它的位完全匹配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因为我们要的是一个特定的增益，所以我们不会将它完全匹配。但是我们希望说我们最后得到的点尽可能的距离我们史密斯圆图的中心越近越好，因为距离越近说明我们匹配的程度越高，也就是我们有更高的匹配程度。所以我们希望我们输入 input 和 output 源，或者说我们的input 和 output 上的固定增益源上的点距离史密斯圆图的中心越近越好，因为它暗含的信息就是它们的匹配程度越高。所以也就是说，在这里我们需要连接 S11，然后圆心与我们的史密斯圆图的一个半径。与此同时，我还需要连接这个 S22点，然后CL，然后以及我们的圆心这样一个点，然后我们找到距离史密斯元素圆心最近的那样的两个点。那我们具体是怎么实现的呢？这里给出了一道例题，那么可以看一下，我们这里提到了在固定的频率上，我们希望我们可以拿到的一个固定的增益是11 dB。那么在这里我们希望我们的在电源部分的增益是2 dB 或者是3 dB， 而在输出的部分它所对应的是0 dB 或者1 dB。在这里第一步我们需要判断它到底是双向还是单向，所以通过的判断条件就是 S12 等于0还是不等于0。第二步我们需要判断它是否是稳定，它的稳定性如何，它是无条件稳定还是有条件稳定。所以说如果它是单向的，我们只需要判断 S11 的模是否小于1，并且 S22 的模是否小于1。如果这两个条件全部吻合的话，我们就说它是无条件稳定，其他情况我们称之为都是有条件稳定。那么如果这个放大器是双向的，那我们就需要通过 K 和 delta 的值来判断它是否是无条件稳定的。所以如果 K 的值大于1，与此同时 delta 的绝对值小于1，我们就说它是无条件稳定，其他情况我们都称之为有条件稳定。在这道题里面我可以看到它给出了我们的 S12 等于0，所以我们就判断出它是单向的。那我们单向的话，我们就直接可以
利用这样的一个公式算出它的 max， 也就是它的最大增益，最大的电源增益，也代入在这个公式中，1比上1减 S11 摩的平方，算出数据后是 2.29 转换成 dB 是 3.6 dB。那么对于负载来说，它所对应的最大增益是 1.56， 它转换成 dB 就是 1.9 dB。那我们刚才所说的，我们在去设计特定的增益的时候，我们需要将我们的增益进行标准化，所以我们就首先需要对电源的增益进行标准化。首先，如果它的电源增益是 3dB， 那么它标准化结果应该是 0.871。那么对于 load 也就是负载部分进行标准化，也就是 0.807。然后第二种情况就是说，如果我的电源部分的增益是 2dB， 然后负载部分增益是 0dB， 那么它们所对应的标准化之后的增益是不同的，一个是 0.69， 一个是 0.64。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将刚才的那些参数，最重要是GS 和小 GL 和小 GS 带入到这样一个公式当中，我们就可以得出两个固定增益源，也就 constant gain circle。这个对应的是它的一个圆心，这个是它的半径，这个是另外一个圆心，就是对于 load 或者 output 来说的这个是它的半径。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在史密斯圆图当中画出这两个固定增益源，所以一个是 CS， 一个是 CL， 这个是对于 input 来说，这个是对于 output 来说。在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将我们的叫 S11 星共轭或者 S22 星这样一个共轭与我们的圆心进行相连。圆心相连之后，我们可以得到就是 A 和 B 两个焦点。这样 AB 两个焦点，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通过得出 AB 这个两个焦点所对应的值，就是说在反射圆上所对应的值，找出我们所需要的固定增益它所对应的我们想要的最佳的反射系数，电源反射系数以及负载反射系数，这是通过 AB 这两个点当中得出的。那么既然得到了这样的两个反射系数，我们还可以再次用到我们之前所介绍的用 stop 并联的 stop，然后来替换或者来实现我们这样的一个反射系数的方法去进行我们电路的设计。所以我们需要知道这两个 stop 它们分别所处的位置，以及这两个 stop 它们分别所对应的长度。所以在这里就是我们这一类型的这个题的一个计算过程。这个我们会在期末班会有一个详细的讲解，然后我会把最后的一个答案和最后的设计图给大家。在这里我先提供的是一个解题的思路，希望大家根据我这个思路先进行解题，自己进行练习。然后在期末班的时候，我会把我的答案公布给大家，大家可以做一个参考，看自己哪一个部分然后不太理解，哪个部分做错了，所以这样可以相当于我们去检查一下自己的问题，这样我们会在期末考试中会有更好的表现。这样来看一下，然后这节课我们还可以讲一下这个的例题，但这个例题其实期末考试当中考的几率不是很大，因为它难度较高，但是还是有一些内容是跟我们之前学习的内容相关的，我们可以当做对之前内容进行一下复习。所以它给出的是，我给出了6个
拥有6个元素的一个微带线滤波器。所以可以看到它的滤波器就是由我们的电容所组成的，这样每一个结构都是一个小的电容，只不过这个小的电容之间2个金属片之间的距离不同，它们的电容值不同，然后每一个电容之间它的传输线长度有不同，分别用 L1、L2、L3 来表示。在这里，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可以通过使用这型的电抗转换器，然后对电路进行一次转换。所以我们如果使用这型的电抗转换器的话，我们最后的一个结构是这样的一个结构，它可以将电抗转换成阻抗，所以可以看到这里的每一个电抗转换器之间所加的电路结构都是这样一个并联在电路当中的一个结构。如果这个部分我们选用的是阻抗转换器的话，那么它中间每个阻抗转换器中间所加的部分就应该是串联在电路中的电感和电容。在这里用到的是电抗转换器，所以里面是并联在电路当中的电感和电容。所以在这里我们需要知道的是，这样的一个电感这样的一个电容，它所对应的等效电路是这样的一个等效电路，这是我们之前所介绍过的。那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牵扯到了 CS 或者 CP， 在这里 CS 和 CP 对应的就是 BS 和 BP， 所以它们之间的计算公式是这样的一个计算公式。如果我们已知我们的 S 矩阵，我们就可以直接求出 BS 比 Y 和 BP 比 Y0 是这样的一个比值。那我们最后就可以画出这样的一个结构图，所以这里面是一个派型的电路。一个派型的电路，所以每一个电容都被派型的电路进行替换。与此同时，我们这里的传输线也要保留下来，所以可以看到每一个派型电路之后都会紧跟着一根传输线。这个跟大家之前也介绍过，如果我们符合这样的一个结构，且我们两端的传输线是一个负值的话，我们就需要去添加一个正值，在相邻的部分添加一个长度为正值的传输线，对它进行一次抵消。所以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之前是那样的一个组成的形式，那么在这里这个部分大家可以发现，一个是为正值的传输线长度，一个是为负值传输线长度，所以这两个可以结合在一起，使总的传输线长度为0，一个正值加一个负值，它们之间的大小又完全一样，所以它们的总和为0。那么这个部分同样它们的总和为0，所以就相当于我实现了一次补偿，我们将我们的为0的长度分解成一个为正的，一个为负的，然后中间加的一个部分是长度或者相位为西塔1的一段传输线。与此同时，第二个部分也用了相同的方法，对我们的一个长度为负值的一个电路或传输线长度进行一次补偿。所以可以看到，那我们去看这样的一个部分，也就是说我这个绿色的荧光笔所写出的一个部分是用来补偿的部分。那么如果我们这个虚线框所表示的部分是否就非常像我们在这里，或者说在这里第5种它的一个结构是一模一样的。所以这个部分其实就可以等效成一个我们的电抗转换器，因为它和电抗转换器是拥有一模一样的形式。所以在这里，这是一个电抗转换器，这是一个电抗转换器，这是一段
传输线，然后这是另外一段传输线，加上长度为这个负值，或者说长度为正值。所以说因为这里的phi 是一个负值，所以在这里这个段是负值，这一段是正值，但它们之间的之和一定为零。所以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电路结构其实就是我们的电抗转换器，并且和我们的振荡器结合的一个结构，而我们这个振荡器又是由我们的微带线传输线所决定的，然后并且这个微带线传输线它的总长度是 L1 加上1/2 phi 1，然后再加上1/2 phi i 再加上1/2 phi i 加1，所以以这个绿色框为例，我们的 i 的值就是1，所以这里是2/phi 1，然后这 i 值为1的时候，这个部分就是2/phi 2。这里它给出了这个微带线滤波器的一些基本参数，比如说它的中心频率，比如说它的带宽，比如说它的RL， 给了一些这样的一个参数。所以在这里我们就可以知道，因为它是拥有6个，题目当中说到了它拥有6个微带线，所以我们选用读表读出来就是这样一个表 ，G0 到 G7 这样一个表。那么在这里根据它的带宽求出了它的我们的电抗转换器。所以电抗转换器我们就需要知道我们电抗转换器它各自的 J 的值是多少。所以这些 J 的值的求法都是来自于我们这样的一个公式当中的。所以将不同的位置的 J 代入它所对应的不同的公式，比如说第一个 J 或者最后一个 J， 也就是 J01 和 J67 代入的就是第一个公式，中间的一些 J 或者说电抗转换器代入的是中间的这个公式，而最末尾的一个电抗转换器就是说电抗转换器转换代入的是这样的一个公式，所以我们可以一一的求出我们的电抗转换器它所带有的这个常数或者这个参数 J 它的值是多少。确定了这些参数之后，我们就可以通过我们的 S 矩阵分别求出我们刚才的派型电路当中它的电容值的具体的值为多少，所以要代入把我们的 S 矩阵中的参数代入到这个公式当中，就可以求出它所对应的电容值。然后除此之外，我们还需要考虑这样虚线部分它的一个等效的一个参数。比如说在这里我们需要知道的是这个部分，如果我们已知我们传输线的长度，相邻传输线的长度以及 BP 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把这个代入到这个公式当中，就可以求出它这样一种电抗转换器它所对应的 J 的值。而与此同时，这里的 phi 的值，也就是相位的值，也可以通过这样一个公式求出来。也就是说，我们如果知道了BS 比上 Y0 以及 BP 比上 Y0， 我们就可以求出 phi 的值，然后再将 phi 的值代入到上述这个公式当中，我们就可以求出 J 的值。
所以我们就得出了我们所需要的 required J， 需要的 J 的值为多少。这样我们就可以只通过去改变我们电容也就是基础片之间的距离，来得到我们所需要的电抗转换器的 J 的所对应的 J 的值。所以最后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经过查表，如果考试中考的话，就会给出这张表，但这种题的考试概率不大，因为它这道题计算起来会非常的复杂。所以可以看到，当我们想要的 J 的值是这样一个值的时候，这个 3.55 就是我们之前求出来的，我们这个电抗所需要的值，我们电抗转换器所需要的一个 J 值。所以 3.55 所对应的我们的这样的一个电容器，这种电容器中 D 的值应该是 0.04。那么第二个 J12 等于 J56， 然后它所对应的一个J 的值所对应的宽度为 1.39。那么另外一种 J23 和 J45 所对应的是 1.61，那么 J34 对应的是 1.65。所以我们就知道了我们这几个电容器它们之间的距离具体是多少，也就是第一、第二、第三，然后它们的数值各自为多少。所以这是一道例题，大家可以去复习一下。